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 Old Man， 欢迎来到我的恶魔猎人5。今天呢，我要来介绍如何快速解锁最高难度以及触发隐藏结局哦。那如果怕被爆雷的话呢，可以先直接离开了哦。我不想被爆雷的话啦，其实这个算雷吗？其实我也不晓得哎。哦，没关系哦，我现在就开始讲哦。如何触发隐藏结局呢？就是你在这个关卡的序章哦，一定会先遇到最终魔王嘛。那这个最终魔王呢，其实是可以打死的。你要是打死他的话呢，可以触发隐藏结局。然后触发完隐藏结局之后呢，就会解锁下一个难度。你没有听错，会解锁下一个难度。所以说，要如何快速获得最难的难度呢？啊，各位如果脑袋瓜动得比较快的人，可能应该知道我接下来要做什么了吧？你们看到现在我右边这个 mod 是斯巴达之子，是第三难度。老头呢，之前第一次玩的时候是用普通模式，普通模式啊，一般的模式在打，所以说结束一周目之后呢，是直接变成斯巴达模式。那我又不想要斯巴达模式再打一轮二周目，其实很累。而且重点哦，最高的难度你又破一轮的话，你可以拿到无限魔人化哦。那至于最后最高的难度打败序章的魔王有没有办法拿到无限魔人化呢？这个可能就有待查证了，这个我现在还没办法知道。但是呢，我们先不要去想那么多，现在今天这一集呢，就是要带你们学着如何触发隐藏结局，然后呢，好，直接解锁最高难度。那有没有看到现在右边有我装备这些装备哦？哦，这些装备呢是两个毒龙钻，再配上三只假鬼手。哦，这个假鬼手呢是可以给这个魔王造成很强力的伤害哦。那前面这两个毒龙钻呢，哦，这就是要拿来破水晶啦，把水晶给击破才有办法打王的本体。那水晶破的时候，王呢他会想要办法修补这个水晶。那我们要如何牵制他，不要让他修补这个水晶呢？非常的简单，就是用我们的假鬼手把他抓起来打，而且假鬼手的伤害比你原本泥路的鬼手伤害还要来得高，所以说呢，可以瞬间造成一个很大的伤害，一个爆发这样子。那这个一套整个流程呢，我都是从巴哈一篇文章看来的哦。那我就觉得说，哎，感觉刚好我很需要，那我又想说把这个好康的分享给大家哦。那如果呢？你们有兴趣可以直接去巴哈看那篇文章，好不好？啊，这也是老头第一次试验，哦，觉得很有趣啊，所以说老头呢就来试试看，配上这样的打法有没有办法行得通，好不好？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吧。2000 years later。
My